国在东突厥斯坦的迫害仍在继续，海外维吾尔也继续在社交媒体上发表视频作证。穆迈尔肉孜是家族受到中国当局迫害的数百万维吾尔人之一，他在社交媒体发布一段视频表示，他的28位亲属被中国当局拘留或监禁。他指出，中国警察让他的哥哥和姐姐办护照并去土耳其旅游，当他们返回时受到拘留。他向国际社会求助，让中国当局释放他的亲戚。美国商务部周一表示，将28个中国公安机构和公司列入贸易黑名单，其中包括视频监控公司海康威视，因为他们涉及打压东突厥斯坦穆斯林和其他以穆斯林为主的少数民族。文件指出，这些实体在中国对维吾尔族、哈萨克族和其他穆斯林少数群体实施镇压、大规模任意拘留和高科技监控的过程中涉及侵犯和践踏人权的行为。美国官员表示，在未经政府批准的情况下被列入实体清单的机构和公司被禁止与美国公司交易。香港特区自本月5日实施禁止蒙面规例至今，香港警方表示，禁蒙面法实施至今已经有70多人因涉嫌触犯相关条例被捕。据亚洲海峡新闻，自禁蒙面法实施至今，警方共拘捕77人涉及有关罪行，年龄皆乎12至41岁，其中多人涉嫌身处非法集结使用蒙面物品。另一方面，香港特首林郑月娥表示，若香港反对派继续游行，可能受到中国的军事干涉。近日，在伊斯坦布尔的一些轻轨站出现了中文站牌以后，引起了社会各界的注意。反对者谴责伊斯坦布尔市政府无视中国对维吾尔人的迫害。伊斯坦布尔市政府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计划实施多语言站牌政策，旨在给外国游客提供方便。在中国成立70周年之际，他们在公交车站张贴中文站牌，为近40万中国游客提供了方便。美国五角大楼发言人表示，由于土耳其计划在叙利亚北部展开军事行动，美国已从那里撤军。声明强调，美国在叙利亚的军事存在仍不会有变。声明中称，美国国防部的立场仍然不变，在叙利亚北部建立安全区是支持稳定最好的方式。遗憾的是，土耳其决定单边行动，因此我们从叙利亚北部土耳其可能入侵的地区撤出军队，以保障他们的安全。目前我们没有对在叙利亚的军事存在做出更改。美国男子职业篮球联赛球队休斯敦火箭总经理达雷尔·莫雷的推特事件继续发酵，让 NBA 在华商业合作面临严峻挑战。中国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周二宣布暂停新赛季的2场 NBA 中国赛转播。NBA 本周四和周六在上海和深圳的2场中国赛面临众多不确定因素。莫雷曾在推文中贴出一张写有争取自由与香港一起的图片，这是香港持续近4个月示威浪潮的口号之一。